大家好，欢迎收看这一期的中国篮速递，我是陈欢。今天我们节目当中呢，请到一位特别的来宾，因为他是我们中国篮剧场正在热播的电视剧《那年青春我们正好》的主演之一韩露的扮演者崇丹妮，让我们掌声欢迎他。你好，丹妮，来跟我们所有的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打个招呼。大家好，我是韩露的扮演者崇丹妮。崇丹妮有着甜美笑容的她，出道以来一直以乖巧可爱形象示人，曾在《养父》中塑造娄小雨一角，牵动人心。此次在《那年青春我们正好》中饰演性格率真、对爱勇敢执着的韩露。丹妮看上去很活泼哈，是吗？是，所以我特别想了解你在我们这个剧当中的角色是不是正如你现在的状态一样，跟我们来介绍一下你在剧里面扮演这个角色的性格。好，我是现代版的米莱，是古代版的华筝公主的一个结合体。哦，但是据我所知，那两个角色最终都没有得到那个男人，是这样吗？是这样。啊，所以付出了很多，但是最终没有得到。对。但是付出的很快乐。我知道在你付出的过程当中，因为一直有一个劲敌，对不对？对，就是刘诗诗扮演的那个角色。嗯，啊哈，所以你跟刘诗诗的关系怎么样？我跟诗诗在戏里既是同学又是闺蜜，然后又是情敌，然而我们友情的小船并没有翻。啊，这样都没有翻啊。你有看到四爷来探班吗？有，四爷来探班一般都是他人还没到，那个汉堡已经到了。真的？他会给我们全组人买汉堡吃。哦，他不光是给诗诗带，给全组一起。全组。哦，这是大手笔。对，先了解一下剧情里面你们的这种爱恨情仇，以及两个女人爱上同一个男人那种痛苦又纠结的感受，一起来看精彩片花。都市青春励志剧《那年青春我们正好》正在中国篮剧场热映。剧中崇丹妮饰演的韩露在高中时期和刘诗诗饰演的刘婷是出双入对的好闺蜜。哎，你走啊。干嘛呢？性格直率的韩露喜欢上了郑恺饰演的肖小军。我就觉得肖小军不错，怎么了？不光是我觉得肖小军不错，学校好多女生都盯着他。而肖小军却对校花刘婷一见钟情。我压根儿不想见着你，离我远点。没问题，我绝对不会再纠缠。我不觉得你讨厌。我就知道你喜欢我。你别让。两人的感情不得不因父辈的关系而分道扬镳。你是不是觉得自己特别能耐啊？你觉得自己一个人想清楚就定了是吗？你以后都不用再找我了，再见。而执着的韩露一直坚持不懈地追求着肖小军，不惜与闺蜜反目。和肖小军走得近一点，你不会生气吧？这兄弟和你之间，如果再给我一次机会让我重新选择，还是会选择你。你会一直对我好吗？刘婷是个好女人，请你不要辜负她。我真的希望你不要再来影响我和小舅的生活，不要再来影响她的行为。韩露，我从来没有想过要影响你们俩。虽然我很不想承认，但是只要你在，你就永远都是我们之间的障碍。跟谁鬼混的？是不是小舅？说啥？我不说，你是我老婆，我想干嘛就干嘛。怪病，神经病，混蛋！我今天就混蛋了。已经拥有了你想要的一切。你为什么还要这样？你觉得郭海滨还有救吗？你不是觉得郭海滨的人性还有挽救的余地吧？这条路是你自己选的。
丹妮，这次是跟郑恺第一次合作吗？是第一次。我感觉好像你们应该已经很熟了，包括里面的戏的这种感觉。是因为我看他特别熟，因为我天天就是总看奔跑吧兄弟。好难，对吧？对，我对他比较了解，但他并不知道我。那你第一次见到他，你会笑场吗？会，小猎豹。会的。真的吗？真的会的。他就是在演戏的过程当中，是给你第一印象那种人吗？就是会让你觉得很好玩。冷吗？因为他那个角色，他跟诗诗更多的是就是调皮呀、搞怪呀什么的，但是他面对我的时候，他更多的是那种拒绝我嘛，就是很冰冷的那种感觉。所以你看到他其实是又爱又痛。电视剧《那年青春我们正好》在浙江卫视中国蓝剧场热播中，几位主角从校园走向社会的成长之路，也引发了众多网友的共鸣。那年青春我们正好里面出现了很多自己青春时的影子，好像看到我们正经历的理想和现实中迷茫、妥协与抗争。随着剧情虐心升级，催泪指数也不断飙升。看到韩露苦苦追求萧小军的样子，不少网友大呼心疼韩露。就算刘婷嫁人了，你还是不会喜欢我。萧小军，你这么多年还是没变，是没学会撒谎。对不起。心疼这个小女孩为了爱情的巨大勇气和决心。喜欢看这部电视剧，对韩露这个角色特别心疼。这种爱好执着呀，真心的希望他们能在一起。韩露，作为一个女人，你不觉得失败吗？你为萧小军做了这么多，等了他这么多年，可是他呢，他还是爱的我老婆刘婷。萧小军和刘婷没有关系。从高中到现在，我认识了你十几年，也爱了你十几年。对不起。不管我有多爱你，不管我有多舍不得你，但是现在我必须放手了。刘婷，萧小军，现在我正式通知你，我把你甩了。那你们在演这部电视剧的过程当中，里面有特别亲密的戏吗？是的。是有吻戏还是拥抱的戏？不能说要多亲密有多亲密，但是很亲密。有吻戏。但郑恺就是演完这场戏之后的对白是什么？就是我在流泪，我自己偷偷的在流泪，然后他呢也是面无表情的看着天花板。就他也在想为什么会发生这一幕，可能是因为我为他做了太多了，然后他觉得太对不起这个女人了，他是那种很复杂的心理。那你们在拍这个吻戏的时候，你会笑场吗？因为你之前对他的印象就是跑男啊。我很紧张，但是他特别淡定地说，没事儿，慢慢习惯了就好了。你跟郑恺就是到合作完这部剧以后，你现在对他的印象，如果用一个词来总结的话是什么？爷们儿，他戏里演的就是一个纯爷们儿，一个陈浩南那样的角色，确实是会让很多很多女孩心动的，而且很有意思。那当你在接到这个角色，就是韩露这个角色的时候，当时是什么心态？又兴奋又紧张？没有，第一反应就是完了。那完了是什么意思？因为我觉得看完这个人物故事大纲以后，我觉得我一定会被诗诗的粉丝骂。哦，因为要跟他抢同一个男人。对，我当时第一反应就是完了。放心了，诗诗也早就名花有主了，四爷在那儿等着呢。诗诗，她演那种就是眼睛带泪的那种感觉的角色，太牛了，真的。她可以就是我们搭戏在拍她的时候她哭，然后拍我的时候她其实只要感觉到了就行，但是她就不拍她，她也一样哭，就是很感谢她。我再问你最后一次。我爱了。
你最想挑战的是什么角色？我想演华妃。演华妃啊？对。演娘娘对吗？为什么？那是一个反面角色，对吧？就是之前演过很多，邻家女孩啊、女儿啊、妹妹啊什么的，反倒是像反面一点的，比如说，就是像华妃那种，我觉得挺考验演技的。嗯。包括韩露，其实也挺有挑战的。嗯。那你给你自己演的这个韩露打几分？如果满分100的话？我觉得，我自己心里认为我肯定能达到优秀的。优秀，85分吧，85分，不能，因为还有进步的空间，也有很多遗憾嘛。但是我自己是挺尽力的。我想问一下我们的丹妮，你看我们浙江卫视啊，这么优秀的平台，有很多非常棒的节目，收视率也非常高。你看过哪些？奔跑吧兄弟，那跑男，来吧冠军，到了郑恺啊，来吧冠军你也看，是的，这是我们现在也是黄金档的一档收视率冠军的节目。그주먹사이로도망친뱀력에는크리스탈런닝볼을훔쳐할아버지를납치하고이어쫓으예예현재한국어딘가에숨어있다고합니다有内奸和脏水吗？大水设计什么？哇塞，太危险了！大型体育竞技节目《来吧冠军》已强势进军周日21点档。本周节目中，终结者队将和高尔夫世界冠军梁文冲在嘉兴进行一场高尔夫比赛。小小高尔夫在世界冠军梁文冲的球杆上却是玩转自如。作为终结者队成员的曾志伟大哥看后就想挑战一把，在仲裁何炅一番秘密传授之后，曾志伟大哥的颠球表现却让现场的其他嘉宾尖叫连连。何仲裁到底传授了什么独家秘籍呢？本集节目中，梁文冲同样带来了精彩的能力展示。想知道高尔夫的能力展示是怎样的吗？所有答案在本周日21:10播出的《来吧冠军》中将为您一一揭晓。非常感谢丹妮来到我们今天的中国蓝速递，也希望大家来多多关注我们丹妮所扮演的韩露这个角色，跟大家来推荐一下自己以及推荐一下这部剧给我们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好吗？好，那年青春我们正好，一定会在里面看到你自己年轻时候的影子，不管你现在是00后、90后，还是80后，或者是70后。把青春永远保留在我们各自的心里面，也希望我们点击前的观众朋友永远青春。那您青春我们正好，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期再见。海滨，真的，什么时候带我们全家出去开开眼界啊？我呀，得气气那帮子没见过世面、没文化的老太太们。妈，我最近呢，公司的事儿特别多，确实抽不开身。您想去哪儿？这样。您跟爸啊刘婷带着你们去玩。没事儿，花多少钱我出。对不起啊，不好意思。没事吧？没事没事。肖小军和高启留下吃饭的是你，可不是我。是啊，我要不让他们俩留下来一起吃饭，我怎么能看见你们在我眼皮子底下眉来眼去暗送秋波呢？喂，你什么东西啊你啊！背着我闺女在外面瞎胡闹啊！妈，我是你妈。妈。
Hello， 各位中国蓝速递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郑恺，我是刘诗诗。那年青春，我们正好正在浙江卫视中国蓝剧场热播，每晚7:30，每天晚上7:30。